你伴着我带着老吉他吟唱在山巅水崖，真情注射我笑在艳阳下，盈满我欢迎的夏。大家好，我是钟天飞 Jeffrey。 刚刚给大家演唱的这首歌曲是非常著名的七八零年代的歌星刘文正的《春夏秋冬》。我们都知道刘文正唱了很多非常经典的好歌，所以在我的沉默迷你音乐会，我会演唱除了他的歌曲刘文正的歌之外呢，我也会演唱凤飞飞还有玉女的歌星，比如说江玲、沈月等等。为什么我一直换帽？因为这四顶帽就带于春夏秋冬，希望在这个四个季节里，虽然新加坡没有，但是呢同样的我们都会给你们每一天的欢乐。我的演唱会是希望给大家一个很欢乐，然后大家一起可以好好的享受音乐，一起大家唱。我们3月24号在浩学院里头见，记得一定要订后，因为呢手脚要快，听说差不多要卖完了。谢谢所有支持我的朋友们，我们到时再见咯。 See you。